这是一场激烈的战斗，也是一天载入光之国战斗史的战斗。五只残暴的怪兽手持终极武器，与赛文展开了一场激战。赛文奋起迎战，但五只怪兽势在必得。手持木棍格斗仪的赛文很显然有些力不从心。在挨了巴尔坦星人一棍子后，赛文的小宇宙爆发了。只见赛文的木棍格斗仪一下卵在艾雷王的头上，艾雷王当即扑街身亡。长毛怪的裁决棒与赛文的木棍格斗仪展开了硬碰硬的对攻，但长毛怪还是被赛文木棍格斗仪给敲中脑袋，后仰倒地的长毛怪当即追随艾雷王而去。巴尔坦星人也被赛文的木棍格斗仪闷中，巴尔坦星人大喊了一声不，便混沌这片光之国的沙滩。奇拉被赛文的木棍格斗仪削中后背，鲜血当即洒满沙滩。伊卡尔斯星人还自不量力地与赛文火拼，只见赛文手起棍落，就给伊卡尔斯星人开膛破肚。很明显，赛文还没有杀过瘾，但回首一看，这片光之国的沙滩上已经尸横遍野。与此同时，在另一个平行宇宙，午休的艾雷王突然被石块丢中，他迅速起身查看，原来是光日怪兽奇拉干的好事。艾雷王愤怒地冲了过去，赛文淡定地捡起一朵菊花，看着眼前的两只怪兽进行酣战，艾雷王虚晃一招，一个后踢腿将奇拉放倒在地，随后趴在奇拉的背上对奇拉就是一番捶打，对着奇拉再补一脚。接下来的战斗进入到焦灼的白热化状态，奇拉一头撞向艾雷王胸口，艾雷王的左腿震出了内伤，但是此内伤激起了艾雷王的小宇宙，随后就将艾雷王摔了一个大跟头。接下来奇拉只能遭受艾雷王无情的捶打，但是奇拉宛如打不死的小强，居然也将艾雷王放倒。赛文从未见过如此激烈的战斗，急得他只能手撕菊花，而这两只怪兽还旁若无人的一怪一回合继续击打着。赛文迅速地跑上岩石之上，他实在看不下去了，随着残缺的菊花落入大海之中，赛文也加入混战之中，艾雷王当即被摔倒。奇拉疯狂地跑向赛文，也被赛文放倒在地，艾雷王拼命反抗，赛文再将其放倒。接下来赛文危险了，他被奇拉卡住，挨了艾雷王一拳后，赛文倒在沙滩之上，随后便遭受两术的轮番殴打。赛文站起来，赛文加油，在听到大蒙凯哥的呼唤后，赛文终于站了起来，一拳捶倒奇拉后卡住艾雷王，再将其放倒。奇拉气势低人地对着赛文杀了过来，就在此时他发现一把利器在地面上，待奇拉捡起后，他发现这是一把锋利无比的斧头。在一阵呜呜喳喳的比划之后，奇拉用着斧头还挺顺手，这下赛文可能要危险了。不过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赛文居然被艾雷王手中的 AK 给打跑了。奇拉见艾雷王手中有机枪，当即内心慌的一批。艾雷王对着奇拉一阵扫射之后，当即把奇拉打得服服帖帖。就在奇拉和艾雷王达成同盟之际，伊卡尔斯星人冒了出来，他一把就把艾雷王拍在地上，奇拉也被他放倒在地。这真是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原来伊卡尔斯星人也想当这片沙滩的王，奇拉自然不会答应。在一番力的角逐之后，将伊卡尔斯放倒在地，随后对着这个新来的就展开了激烈的争斗。艾雷王手拿 AK 在外面射击支援，伊卡尔斯似乎根本不惧艾雷王的子弹攻击。对，伊卡尔斯开始攻击艾雷王，这次艾雷王危险了，功夫再高也怕菜刀。只见奇拉一斧头砍了下去，伊卡尔斯当即被砍死在沙滩之上。眼看奇拉、艾雷王要共同拥有这片沙滩，但艾雷王却不地道。就这样，艾雷王成了这片沙滩的王，但艾雷王感觉做王又没有啥意思，于是。这他喵的都什么剧情？大蒙凯哥服了。